Nice to meet you. Nice to meet you too. 回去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 我介绍一下，他是我们公司的 project manager， 也是这次釜城视频城项目的负责人。白呢？白经理，很高兴能见到你。黄总，你可能有所不知，我当年在二星局的时候，就和小白一起共过事，他是我的下属。当年。 我还是很看好他的，是吗？居然还有这样的缘分在里面。如果没有 B 副市长，恐怕就没有我的今天。既然要这么说的话，小白，你是不是得？ 敬我一杯酒啊！嗯，进来。毕市长，哎，小桃，来，这个是我送给您朋友的。要不要坐下来一起喝一杯？哎呦，你们有大事要谈，我可不敢打扰。等您有空了，我请您到楼上酒吧喝酒去。好，好，慢用。 哎，小白他酒量不好啊，我替他喝。黄总，万事皆有缘呐，就好比你们公司和食品厂的缘分，就好比我和小白的缘分，那都是无法替代的。 你说呢，小白？毕副市长说的对，以咱俩的缘分，酒肯定是要亲自喝的，但就不是喝一杯了。要喝就喝一瓶，一人一瓶。今天不喝完，谁也别走，您觉得呢？<笑> 好啊，没事吧？ 你怎么也在这儿？常搅回来了，请大家吃饭，要不要去待会儿？我有一个工作饭局，替我向他问好。哎，既然是谈工作，为什么非得喝成这样啊？你以为这些年我在外面是怎么谈工作的？ 多难搞的场面我都见过，这才拿到的。怎么久了这么久，没事吧？没事儿。这位是？他是我以前在府上的朋友。 Nice to meet you. 回去吧，阿姨。
杨，你这是投了个潜力股啊，以后有福了。哎，说到这儿，真的，汤姐，你有点东西，真的。当年你孤身北上啊，就是我认识你到目前为止，我觉得你最有魄力、最明智的一个决定。你看咱们现在那个厂子，到时候连公司都发不起，后悔死了没跟你去北京闯一闯。哎，对啊，我听说他在北京特别有名，想签他的大老板都从天安门排到长城了呢。真的假的？没有，真没有，真没有。你们知道吗？从天安门走到长城要走一天一夜呢。哎，更何况我就是在一个酒吧街随便唱唱歌，哎，也没几个观众。要走一天一夜都没走完？北京这么大，挺大的。我还没去过呢。那要不这样，咱们俩登蜜月的时候，咱们去北京。你每次都这么说，你每次都没时间，一拖再拖，我信你的鬼话。哎，那不是工作忙吗？哎，陈国威，哎，你不是给我写了一首歌吗？什么时候唱给我听？那见者有份，我们俩呢？给我们俩也写一首。哎，这样，我们两口子不贪心，我们就要一首，没问题。哎。那小鹿的歌得是，还有什么歌？单身情歌？肯定不对，他的歌得是《当爱已成往事》。不是，你真的太坏了。小鹿来，走一个，走一个，走一个，来。小鹿你回来啊。渐渐融化。